医师，我想请问一下，哪些习惯会引起疝气啊？第一个就是咳嗽，还有就是打喷嚏，还有排尿不顺，另外解便不顺，还有喜欢劲歌热舞的人，肥胖。最后的话呢，就是像你最近刚怀孕。以上这些都是比较容易产生疝气的高风险族群，要特别注意哦。